上期丢丢讲述了奥丁三兄弟以始祖巨人尤米尔为祭品和代价，从而创造了整个北欧神话世界。但这也显现出了另一个问题，那就是世界的法则在献祭的同时被奠定了下来，这导致了整个北欧神话世界不像克苏鲁神话那样是以混乱与无序为法则，也不像印度教神话那样是以轮回为法则，而是以献祭和代价作为法则奠定了世界，即使是最强大的神也无法违抗和改写。而整个北欧神话世界的神王奥丁也必须遵守这个法则。于是在建立了整个北欧神话世界之后，奥丁忽然意识到，虽然自己与另外两个兄弟创造了整个世界，但因为他们是用始祖巨人尤米尔的身体创造的世界，世界该怎样使用，怎样才可以成为整个世界唯一强大的神王，这个世界的说明书和攻略并没有掌握在创造者的手中。于是奥丁开始巡游整个世界，奥丁不断在世界各地寻找着能够控制世界的方式，最终奥丁在命运三女神的指引之下，来到了巨人的国度约顿海姆。在这里有着一口智慧之泉，日夜不停地流淌并滋润着整个世界树的根部，但凡饮上一口智慧之泉的水，就可以拥有无尽的智慧，从而得知世界运行的规则。但这口泉水有着一个强大的巨人密米尔看守着，密米尔是智慧巨人，他是始祖巨人尤米尔的第一代子嗣。同时密米尔因为经常饮用智慧泉水，此时的奥丁不论是力量还是计谋之上都无法打败看守智慧之泉的密米尔，于是奥丁只能够坦诚地与智慧巨人密米尔谈起了条件。智慧巨人密米尔，您是我的叔父，我尊敬您，请让我这个旅途劳顿的侄儿饮一口这清冽的甘泉，来润一润嗓子吧。看守泉水的智慧巨人密米尔静静地看着奥丁，脸不红心不跳地说完这些话，冷冷地说道：我知道你的目的，奥丁，你以我的父亲始祖巨人尤米尔的生命为献祭，创造了世界，但想要成为众神之王，你还需要古老的智慧，我深知命运是无法违抗的，奥丁，你以献祭创造了世界，就应以献祭得到智慧，把你的右眼作为代价，交换控制世界的智慧吧。当密米尔说完这番话，奥丁竟然毫不犹豫地挖出了自己的右眼，微笑地交给了智慧巨人密米尔，而密米尔则是冷冷地接过眼球，扔到了泉水之中，并将智慧之泉以牛角盛出交给了奥丁。奥丁得到了智慧泉水，不顾鲜血涌动的右眼立刻饮下了智慧泉水。当泉水进入奥丁的身体，奥丁的嘴角得意的微笑立刻消失得无影无踪，因为他知道了世界运行的规则，知道了如何让他的神族昌盛兴隆，同时也得知了诸神黄昏是众神最终的结局。奥丁用独眼失神地看着智慧巨人密米尔，他这才反应过来，密米尔所说的深知命运是无法违抗是指什么。而此时奥丁因为饮下了智慧泉水，成为了智慧之神，但如果想要成为神王，只仅仅得到智慧还远远不够，他还需要得到整个世界力量运行的方式。奥丁深邃的眼眸之中充满着坚定，他知道想要得到力量就必须付出相等的代价，于是奥丁来到了世界树的主干之前。世界树是为9大世界提供生命与支撑的本源存在，想要控制世界的力量就必须得到世界之树。奥丁望着世界树轻轻地说道：老伙计，创造世界需要壮丽的牺牲，而得到世界亦是如此。说完这番话，奥丁开始了为期9天9夜的献祭。他将自己倒吊在世界树之上，将自己的腹部以长枪刺穿。他以世界树为祭台，以自己为祭品献祭给自己。他将世界树当作一匹野马，开始了漫长的驯服过程。在接下来的时间里，奥丁的伤口鲜血不断的滴落，狂风肆虐，将他的躯体吹得摇晃。9天的时间里，奥丁没有进食与饮水，在极度的痛苦之中，奥丁逐渐的感觉
遇到生命正在逝去，在接近死亡的边缘，模糊之中，奥丁看到自己滴落的鲜血汇聚成了神奇的字符。奥丁成功了，他成功的驯服了世界树，同时他以自己为祭品献祭给世界的神王，从而自己成为了神王。而那些神奇的字符正是世界力量的使用符号，奥丁将它们称之为卢恩字符。这种字符有着可以利用世界力量的强大能力，但凡将这种字符刻印在武器之上，就可以使得武器具有特定的属性力量，即使刻在木头或石头之上，也可令其产生无穷的力量。最终，奥丁以极大的代价获得了世界的智慧和力量，并驯服了世界之树，成为了北欧神话阿萨众神的神王。但这也仅是刚刚开始而已，因为拥有了预测未来的智慧和控制世界的力量之后，神王奥丁将要面临最大的问题，那就是诸神的黄昏。诸神的黄昏是在世界创造之初就已经被奠定下来的，是必然会发生的一个结果。也正是因为如此，在得到智慧之后，奥丁立刻意识到诸神黄昏是不可避免的，但奥丁还是想要以世界的力量来阻止或拖延诸神黄昏的到来。诸神的黄昏触发的条件极为的困难，想要达到诸神的黄昏，将奥丁诸神杀死，要达到以下几个条件。第一点，光明之神必须死亡，而且无法复活。为了避免诸神黄昏的到来，奥丁与自己的妻子神后弗利嘉生下了光明之神巴德尔。但光明之神巴德尔最后被洛基借由黑暗之神以胡寄生作为标枪杀死了，因为并非是战斗中死去，光明之神的灵魂坠入到了洛基的女儿死神海拉的手中。奥丁曾经希望海拉归还光明之神的灵魂，但海拉拒绝了，这使得光明之神无法复活，这也直接导致了诸神的黄昏开始。第二点触发条件是必须有可以杀死神王奥丁和雷神托尔的力量存在，而这股力量同样是被洛基的2个孩子承担了。厄朗芬利尔最后吃掉了神王奥丁，而巨蛇耶蒙加德用毒液毒死了雷神托尔。触发条件的第3点是必须有可以对抗神王奥丁英灵殿的存在。奥丁在得知诸神黄昏之后，就建造了英灵殿瓦哈拉。但凡是世界上英勇战死的人，他们的灵魂都会被女武神亲吻，并经由彩虹桥带到神殿。在这里，这些战死的人的灵魂在白天会不断的厮杀，血肉横飞，直到傍晚时分，不论受到多严重的伤害，都会痊愈如初。此时将由娇美的女人献上美味的食物与甘甜的蜜酒，然后为战士们歌唱史诗助兴。待酒足饭饱之后，则是一个香艳绝伦的夜晚。奥丁为了得到这些战士的灵魂，不断地在世界上散播谣言，并挑起战争。而这些死去的战士都有着非凡的战斗之力，在诸神黄昏之时，与这些英灵们战斗的任务被冰霜巨人与所有的阿萨神族的敌人所承担了。而诸神黄昏的第4个条件就是阿萨神族必须失去可以对抗火之国永恒火之巨人苏尔特尔研制魔剑的胜利之剑。这把胜利之剑是由丰饶之神弗雷所拥有的，但为了迎娶美丽的女子，这把剑被丰饶之神弗雷赠予了别人。而诸神黄昏第5个条件则是世界树的3大根系之一被毒龙尼德霍格啃断。世界上所有的魔法与诅咒的力量都是由世界树所提供的，而世界树则是由3大根系吸收世界本源的3口泉水，得以维护自身的运转。而毒龙尼德霍格咬断了其中1个根系，导致世界的力量被削弱，诅咒的力量与魔法力量将无法维持。而此时被绳索禁锢的厄朗芬利尔，被诸神所囚禁起来的邪神洛基，以及阿萨神族神域建立起的魔法屏障都被削弱。而以世界树为力量源泉的神王奥丁自身也会虚弱不堪，这导致了所有的敌人一股脑的来到了阿萨神域，最终导致了诸神黄昏最后的到来。
神奥丁深知这5点会导致诸神黄昏，但却没有丝毫的办法阻止，因为在北欧神话世界之中，既定的命运即使是神也无法改变的。奥丁能做的仅仅是维持脆弱的平衡，尽量拖延诸神黄昏的到来，并尽力的将整个阿萨神族的战斗力提升起来，以众神之力期望博取最后文明存活的希望。而想要阿萨神族强大起来，需要一个极为重要的人物，而这个人就是奥丁的拜把子兄弟，火神兼恶作剧之神洛基。下一期丢丢将会讲述洛基是怎样帮助阿萨神族走上巅峰，又是怎样引发诸神黄昏的。因为丢丢的激励与大家的收藏相关，同时也决定了北欧神话这个系列的长短，所以感觉这也请一定要收藏一下。